结婚，没对象长得丑别人看不上，有对象特疼人，等他离了就结婚，没孩子不着急，生了我也养不起，没升职，没加薪，没有年假，没奖金。大姨好，二姑好，大伯好，二舅好，表弟表妹，外公外婆，爷爷奶奶，你们听我说，我胖了，我丑了，这都被您看出来了。在北京八环里租的房子5平米，没结婚，没对象，长得丑别人看不上，有对象特疼人，等他离了就结婚，没孩子不着急，生了我也养不起，没升职，没加薪，没有年假，没奖金。对对对，您说的对，没错没错，是这样，就是可不嘛。太有意思。哎，我表弟去哪儿了？表弟你别看手机了， WiFi 我早就关掉了。哟，表妹你发朋友圈了，姐姐我看看你发了啥。我表姐今天有毛病。妹妹呀，姐姐当年就是题做少了，你可千万别跟姐姐似的啊！来，5年高考3年模拟，你拿好。好了，我来继续说，别怪我话有点多。今天心情真不错，我让你们都不好过。哎呀，错了，我让你们都快活。哎呦，我操！又来人了，都别起身，我开门。干嘛？给我转！您是谁？无所谓，反正我也叫不对。妈妈，我们什么时候开饭呀？三舅又开始说笑话了。今天你们谁都跑不了。大姨，您今天穿的好时髦呀，看着就像一只雕。妈妈，我们上热菜吧，三舅把那笑话又说了一遍。三舅您快吃，您快吃，再不吃您又说话了。嗯，怎么了？都看着我干嘛呀？一年见一回呀，要给赶紧怼。去年说的再来一遍，我来当炮灰。当当当当当啊，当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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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当。嗯，怎么了？都不说话呀？我自己来了啊！少看书，多巴结，文凭早就烂大街，房早买，婚早结，见着有钱的叫干爹，还有啥？我忘了，反正也就那么些吧。大家别这么尴尬嘛，要不咱们来唱歌吧 ？Yo, what's up, everybody? MC Poppy here. Come on, let's do it. 我说吃饭，你说不吃了，吃饭不吃了，吃饭不吃了。我说赶紧，你说回家了。回家了，赶紧回家了。我说谁走，你说我走，谁走我走，谁走我走。行了，我帮你们叫车了啊。哎，大家都是亲戚，就不要那么假客气了嘛，都赶紧走啊，大过年的干嘛呢？妈妈他们要走了。